徽中一梦，雨过天晴。大家好，我是天晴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全自动抢票。这个抢票是抢动车或者高铁的票。然后大家都知道，像我们的节假日，特别是像五一、国庆，还有春节，很多人需要回家或者说出去玩，需要买我们一个动车、高铁票。那么这个票呢，在节假日的时候是特别难抢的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这个抢票神器呢，它可以实现全自动抢票，就是你这边选好出发，然后选好目的地，然后选好哪个班次，乘坐人，然后什么座位，你这边选好之后，直接点开始抢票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完成抢票的工作，可以说是非常的好用，特别是在节假日的时候。而且它还有很多功能，比如说像QQ 通知、邮件通知、微信通知，然后自动支付。这个我们以微信通知来举例啊，这个功能的话是什么意思？比如说你现在想抢明天的票，对吧？抢明天的票或者别的时间，你这边有定时抢票，你把时间设置好之后，点开始抢票，然后它就会自动运行。当那个票可以买的时候，它自动第一时间帮你买，帮你抢。抢到之后，你这边微信就会接到通知。接到通知之后呢，你也可以选择把绑定支付宝或者说绑定微信，自动进行一个支付。它抢到之后，自动就会帮你支付，你就不用管它。然后这个功能的话是非常的好用，我这边也是自己经过测试。这个东西的话，大家可以就是说，像我这边的话，我是发到朋友圈就是卖嘛，然后我收费是9.9块，你自己可以定价，你觉得多少合适，对吧？我建议大家不要收费太高，就9.9块啊、6.6块啊都可以，反正都是纯利润。只能说这个作为一个小项目来说还可以，因为现在不是出行的高峰期。如果说像我们马上要到的国庆节，你在这一周吧开始准备，开始天天在朋友圈宣传一下，我相信还是能取得一个不错的收入的。